此等隐僻之处，许久未见过生人了。小居士，你尖嘴缩腮，肌瘦面黄，一副痨病鬼模样，莫不是也中了虫毒？这谷内生有一种异虫，名禽狼。 生食其卵可功力大增，只是那幼虫一旦孵化，便将五脏六腑啃食殆尽，空留一具不死的躯壳。我这些师兄师弟个个都不信邪，贪功冒进，见着便吃，如今多半药石无医了。小居士，你若有心。 便带我了结他们。同门一场，我下不去手。他们的尸身内或还存有完好的心卵，顺道寻来给我，我也好找出破解之法。 正是他，这般妖物，鬼状异形，我得带回馆内好生琢磨一番。小居士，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，不如再帮我一回，将猴头留下，我好与师父交差。 白蛇吐信，翻身。
这些凡夫俗子不自量力，此番下场都是咎由自取。你不一样，这天地间的毒物轻易要不了你的性命，这东西好生收着，善加运用，妙处无穷。快去救他吧，困在那里想必生不如死。从小看他长大，我下不去手。
吃管门跑通。
这些年未得相见，你已经被他们害成了这副模样。我自骊山而来，在此调查谷中之事。我并非有意瞒你，确实有些难处。我同他母亲相识一场，下不去手，这才引你来此。我到此物早已落入那多目怪手中，竟被你寻得了，或许这就是机缘吧。既然如此，我便帮你将此物回复神力，全做我的答谢之意若是几缕天上吹下的丝线，连它通向何处，是福是祸也不知道，为何都争着往上爬呢？
杀杀
国，主道岂能不成全？you
还是和那时一样笨呐。母亲，母亲。间的交通，月光在惜别的城楼，思念是眉间的忧，月年年望相思，寻常最长久。汹涌如潮流，忐忑似轻舟，有你相伴，这一路多么多么自由。云卷风轻，从立春到立秋，在那一刻我爱上你所有。忘了是心田的狗，记得是老头的酒，只只想用午夜，愿天黑花到你总会说不过。
本事虽有长进，却还是个笨货。这番不但伤了悟能与他的小情人，还毁了人家的大阵，罪过，罪过。凡人也好，神仙也罢，都想着戒断过往，重启炉灶。可命运啊，就像爱人的舌头，嘴里一套，心里一套，哪怕亲口尝到，也不知到底是想要还是不想要。主当年总督天河，掌管八万水兵大众，这些个阴兵鬼卒也敢拦路，若不是靠我神庙变化，你今日准交代在这儿了，给叔叔磕个响头不过分吧。吃过一回亏，再无第二回。这等撒煞岛虚之徒不足为惧。我先过去探个实信，你小子速速跟上。
Thank you.